每一天，牧师家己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5月初7，箴言3章30安尼讲：毋通互阻碍甲真实离开你，就绑伫你的颔棍，刻条伫你的心内。三甲来祈祷，爱阮互阻碍甲真实无离开阮的天父，愿感谢你，主啊！愿满心敬畏甲感恩来到你的面前，献上最深的敬拜甲尊重。主啊，你是创造天地万有的至权上帝，你是满有慈爱甲信实的天父，你的作为奇妙可畏，你的恩典对永远到永远。主啊，感谢你伫阮生命中的带领甲保守，你牵得阮的懊恼甲清伤。主啊，求你将慈爱藏伫阮的心内，互阮甲人斗阵的时，会通显出温柔、怜悯甲包容来对待人。主啊，求你互阮活出对你来的疼，也叫你将诚实刻伫阮的心板，互阮伫言语甲行为上，拢通正直无虚假，真实无诡诈。互阮真做你所欢喜的儿女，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